位中午好，这里是神州卫视正在为您直播的正午三十分。首先来关注一下头条新闻。周日，日本自卫队举行创立日阅兵式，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与防卫相稻田朋美共同出席。安倍在讲话中再次强调新安保法，希望借口参与联合国维和行动，实现自卫队派兵出海。此外，在此次阅兵当中，美军首次派出部队参加，充分展现出强化美日同盟的姿态。深圳卫视东京特约观察员毛峰全程观摩了阅兵，他认为这次阅兵直接反映了日本在新安保法时代的军事动向。一起来看详细报道。日本陆上自卫队最大规模的阅兵式今天呢在朝霞基地举行，那么总共出动的部队有27支部队，共4000官兵。来自日本防卫大学第一空挺团、西普联等4000余名官兵缓缓走过检阅台，在装备方阵中，90式、10式坦克、99式155毫米自行榴弹炮等280辆战车依次亮相，其中包括有最新型的12式反舰导弹。此外，还展示了 F-15、F-2、P-3C 等50架战机。安倍晋三在阅兵式讲话中再次强调了新安保法制，称通过这一法制将可以向诸位赋予新任务。此外，他还表示希望今后也能高举积极和平主义的旗帜，活跃于国际舞台。日本政府拟11月中旬以后向派往南苏丹的自卫队部队根据新安保法赋予援持护卫等新任务，但是安倍当天未具体谈及此事。日本自卫队在海外活动的国内的授权，它实际上是不断扩大，这就在很大程度上体现了日本自卫队是借着联合国的名义进行一个出兵，不仅仅是进行维和，而且是有意的去锻炼自己在海外进行这种行动的一个能力。值得注意的是，由7辆装甲组成的美军部队亮相阅兵式，这也是自1954年日本自卫队成立以来，美军首次直接派兵参阅兵。有分析认为，这也体现出了美日强化军事同盟、促进军事一体化的决心。美国现在已经是完全不忌讳他和日本呢在军事一体化方面上的一个态度。美日的一个军事一体化呢，比以前是有了很大的一个提升。那美国现在参加日本的这种阅兵式，可以说是一个公开性的一个声明吧。深圳卫视东京特约观察员毛峰认为，此次阅兵式是日本新安保法实施后的首次大规模阅兵，直接反映出自卫队在新安保法时代的动向。首先从装备方面看，陆上自卫队将更加强调机动作战与岛屿夺战能力建设。在此次阅兵式上，美制鱼鹰运输机首次亮相并进行祝贺飞行。日本去年曾经计划耗资2347亿日元，近153亿元人民币引进17架鱼鹰，据称明年还将再增加购买4架，因此这次鱼鹰的展示飞行不乏推销意味。此外，鱼鹰之所以要做飞行展示，还带有一定让日本民众安心的意味。鱼鹰曾经也有一些事故，那么据防卫省方面介绍，就是说这样的展示呢，通过这样展示来减轻日本民众对鱼鹰不安全的那么一种忧虑呢加以去除，所以呢特别在这里做了展示。在日本自制武器方面，最引人注目的要数12式陆基反舰导弹。在2013年8月举行的富士综合火力演习中，该导弹首次亮相，随后一直鲜有曝光。这种新型反舰导弹使用308×8卡车作为底盘，采用了6连装的方式。日本尚未披露12式导弹的技术细节。据称采用了先进的地形匹配和目标识别技术，中段使用 GPS 制导，末端为惯性导航和主动雷达制导，射程超过100千米。据悉，12式陆基反舰导弹先期部署地点是位于日本西南部九州的熊本县，未来可能会被部署到冲绳列岛的宫古岛等地，以封锁冲绳海峡、宫古海峡等，以阻止中国海军舰艇突破第一岛链。那么根据我最新了解到的情况，那么日本今年将部署4套一个中队的124反舰导弹部队，那么同时呢明年还将增加一个中队，那么在整个我们说日本中期防卫计划当中将增加44套，也就是9个中队的124反舰导弹部队，来替换现在的88式反舰导弹部队。
毛峰表示，此次举行大规模阅兵的朝霞基地也很容易让外界联系到日本陆上自卫队正在进行的大规模改革。目前日本正在筹建陆上总队司令部，这也是陆自成立以来在体制上最重大的改变。那么陆上自卫总队的那个改革的最大的一个焦点，就是说把五个方面的部队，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五个军区进行联合统一的进行指挥。那么司令部就设在现在所在的朝霞基地。有分析指出，虽然陆上总队司令部被赋予的使命是在防卫大臣的指挥下协调首都防卫集团和其他四个防区部队，但是并没有被实际授予指挥权。因此除东部方面的部队外，是否能够达到期待的各防区间的有效管理尚不能定论。菲律宾总统杜特尔特结束对中国的4天国事访问，从北京飞返菲律宾。他表示，这次访问象征非中历史的转折点，非中已经开放了政府之间的正式沟通渠道。此外呢，本周二杜特尔特还将开启对日本的访问。日媒报道，安倍已经准备了一系列礼品，希望发挥阻止美菲关系恶化的作用。共同社更有分析指，日本难以摸清菲总统的想法，所谓对华包围网出现动摇。杜特尔特抵达菲律宾后，在记者会中说，我对中国的国事访问象征我们共同历史的转折点。杜特尔特补充说，为了实现更深入和更有意义的参与愿景，菲中已经开放了政府之间的正式沟通渠道，并同意全面恢复定期双边磋商机制，而这些机制已经搁置多年。他是希望跟大陆方面能够比较有实质跟友好的一些相互的一些关联性或者是关系，那可以从中国大陆面向去获得一定程度菲律宾发展的一个资源，那对他自己本身的一个政治的一个能量也有一定程度的一个加分效果。结束对中国的国事访问后，杜特尔特即将于下周二前往日本。据日本共同社报道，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计划在与杜特尔特的会谈上向其传达将提供约50亿日元，约合人民币3.25亿元的贷款，用来帮助菲律宾南部的棉兰老岛进行农业开发。棉兰老岛是杜特尔特的家乡，杜特尔特曾经长期担任棉兰老岛最大城市达沃的市长。6月就任总统后，他仍然频繁返回达沃，对家乡怀有强烈的感情。安倍提出的向棉兰老岛提供政府开发援助，很明显是在向杜特尔特示好。据日本外务省官员透露，安倍将展现全力支持菲律宾的姿态。在此基础上，安倍将谈及南海问题，将向菲律宾提供巡逻艇，并与杜特尔特确认所谓法治在海洋问题上的重要性。实际上，日本一直以来在南海问题的目标是联合菲律宾、美国牵制中国。然而，杜特尔特就任总统之后，美菲关系出现下滑，美日在南海问题上无处着力。日本政府希望发挥阻止美菲关系恶化的作用，劝说杜特尔特与日本、美国的合作符合菲律宾的国家利益。共同社周日刊播分析指出，安倍方面将在难以摸清杜特尔特真实想法的情况下与其展开对话，联手美菲以制衡中国的日本对华包围网构想出现动摇。共同社称，南海仲裁结果7月公布之后，日本政府谋划与相关国家携手以包围中国，而杜特尔特访华时与中方就搁置南海争议达成共识，被东京外交消息人士称为沉重打击。安倍晋三提供给菲律宾相当程度的一个发展的一个资源，那某种程度的话，日本跟菲律宾就有一定程度合作的一种空间。那因为日本他现在是希望能够去插足南海相关的一些事务，菲律宾就会要还给日本方面一定程度的人情。那所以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认为是安倍打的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算盘。杜特尔特上台之后，美菲关系持续交恶。本周四在出席中非经贸合作论坛时，杜特尔特宣称将中断与美国在军事和经济上的联盟关系。事后他补充说明，自己并不是要与美国断绝外交关系，而是要在外交政策上与美国分道扬镳，菲律宾不再在外交上对美国唯命是从。此举引发了美国国内的广泛讨论。周五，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特朗普在一场公开演讲中指责奥巴马政府以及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希拉里的政策使得菲律宾倒向中国、俄罗斯的怀抱。特朗普说，全世界都讨厌美国，你们该看看在菲律宾年复一年地发生了些什么，他们现在转向了俄罗斯和中国，因为他们不喜欢一个虚弱的美国。
客观上来看，奥巴马政府推行的所谓亚太再平衡的战略，把美国把菲律宾打造成遏制中国的一个棋子，某种程度来说，更多的把菲律宾当作一个小兄弟来看待，是由于奥巴马政府对菲律宾的阿基诺政府更多的采取一种高压的一种手段，逼迫他向美国一边倒啊，杜特特的调整只是对以前政府的对美国的一边倒的一种治安的一种调整。不过，杜特尔特外交政策的转向得到了菲律宾前总统、现任马尼拉市长埃斯特拉达的支持。埃斯特拉达周六公开表示支持杜特尔特与美国分道扬镳的决定，并呼吁阻止美国继续干预菲国内政。埃斯特拉达指出，菲律宾是一个主权国家，拥有自己的宪法，不能够因为美国在某些方面帮助菲律宾，就给予美国干预菲国内政的权利。今年79岁的埃斯特拉达在1998年就任菲律宾第13任总统，但是2001年任期未满就被逼下台。埃斯特拉达透露，在他担任总统时期，美国政府就设法威逼利诱他，根据美国的旨意行事。2001年，埃斯特拉达清剿反政府武装时被美国劝阻，随后被美国赶出总统办公室。实际上，除菲律宾外，美国通过政治或经济手段甚至暗杀干预别国政府行为的事情并不罕见。美国外交政策曾经在2013年发表了一篇题为《美国曾经推翻的7个政府》的文章，文章揭露了美国中央情报局试图把他们的人安置到他国国家元首位置上的事件。此后，美国政府也已经公开部分承认了这些秘密行动，比如1953年策划政变推翻伊朗首相穆罕默德·摩萨台，1973年发动政变推翻智利总统阿连德。有专家表示，美国策划对杜特尔特的政变计划在菲律宾广泛传播，美国并没有放弃对菲律宾内政的干涉，未来也不排除美国策划让杜特尔特下台。10月24日至27日，中共18届六中全会在北京召开。这次全会的主要议程是中共中央政治局向中央委员会报告工作，研究全面从严治党重大问题，制定新形势下党内政治生活若干准则，修订中国共产党党内监督条例试行。中国共产党第18届中央委员会第6次全体会议于10月24日至27日在北京召开。这次会议主要有4大议程：中共中央政治局向中央委员会报告工作，研究全面从严治党重大问题，制定新形势下党内政治生活若干准则，修订中国共产党党内监督条例试行。外界普遍认为，这种议程设置表明了中共中央坚定不移推进全面从严治党的政治决心，释放出进一步加强党的制度建设的明确信号，必将有助于推动管党治党从宽松软走向严紧硬。会议将审议关于新形势下党内政治生活的若干准则、中国共产党党内监督条例2份文件，从更高的全局高度来确定立党的基本原则，规范整个政治架构的正常运行。从这方面来说，六中全会的这2份文件具有长远的重要指导意义。新华社昨天发表的述评就指出，审议的这2份文件将进一步扎紧制度笼子，为全面从严治党提供更为坚实的制度支撑。全会闭幕当天，通常会发布全会公报，而会后将择日发布全会通过的全会全文。党的18届六中全会召开前夕，电视专题片《永远在路上》播出。18大以来，多名落马高官的贪腐细节，以及他们身陷囹圄的忏悔之词，公之于众。而在昨晚，《永远在路上》播出第6集《拍蝇惩贪》，披露了一批小官巨腐、苍蝇式腐败的典型案例。于凡，西安市一个社区的居委会主任，利用社区拆迁改造项目为自己牟利，单笔收受贿赂就达5000万，涉案总金额高达1.2亿元。北京市朝阳区孙河乡原党委书记季海义受贿9000余万元。北京市海淀区西北旺镇皇后店村会计陈万寿挪用资金1.19亿元。马超群，河北秦皇岛北戴河区供水总公司经理，被调查时家中搜出1.2亿现金、68套房产、37公斤黄金。一名副处级干部靠着手中的供水权，竟然能贪腐金额如此巨大，一时引发公众热议。在中央巡视组公布的问题清单中，河北省是小官巨腐问题严重的地区之一。根据巡视反馈意见，河北围绕小官巨腐问题开展了专项治理，选取了土地开发、城市建设、供水、村官腐败等10个容易出现问题的重点领域，清理查处违纪违法案件。从现在查处的情况来看，有的让我们也是
触目惊心的。我们开展这个项目行动一年了，从立案的已经将近10000件，9000多件，从现在看已经查出了6000多人，过100万的190个，过1000万的31个。这些人级别都很低，但是他们看看数量都是很惊人。安徽淮北烈山村的友谊二矿如今已经关闭停产，10多年前它曾经非常红火，当时烈山村是淮北首屈一指的富裕村，当年的矿长刘大伟也因此成了村里的实权人物，并一步步成为村委委员、村党委副书记、村党委书记。然而如今的刘大伟却成了小官巨腐的一个典型。2014年5月，烈山村数百名群众举报刘大伟的贪腐问题，当地纪委介入立案调查，刘大伟闻风出逃美国。2014年8月，他潜回国时被抓获。你这个都是恨人入骨，都搞恨人不就要都放烟花。目前刘大伟连同其亲属和有关公职人员共计19人涉嫌犯罪，被移送司法机关处理。经查，从1996年至2014年，刘大伟伙同亲属及有关公职人员，将烈山村的集体资产用各种手段或侵吞或挪用，涉案金额超过1.5亿元。到他落网时，人们发现村集体的钱已经被他掏空。他大概20-30家公司，相互之间进行转账，公司与公司之间，公司与个人之间，包括个人与个人之间。像我们看了，第一感觉到啊，好乱。但实际上你经过认真的梳理以后发现他自己不乱，他的会计也不乱，复杂程度和他的难度是我从事公安工作以来见到的第一期这么难的。就跟个脱缰的野马一样，哎，没人管，你久而久之就形成那个局面。那如果是寻人失踪的不来，就光在区镇那个范围内，恐怕到市里边的范围内，我个人认为还是解决不掉。当前中国争议最大的税种非个人所得税莫属。近日，国务院印发《关于激发重点群体活力，带动城乡居民增收的实施意见》。意见指出，个税改革将进一步减轻中等以下收入者的税收负担，适当的加大对高收入者的税收调节力度。据媒体披露，按照现在的税制设计，年所得12万元以上即被称为是高收入群体，他们将是个税改革重点调节的人群。这个消息吓坏了不少的工薪阶层，但是目前官方还没有提起12万的标准。10月21号，国务院印发了《关于激发重点群体活力，带动城乡居民增收的实施意见》。意见中提到，会进一步减轻中等以下收入者税收负担，发挥收入调节功能，适当加大对高收入者的税收调节力度。此前9月24号，中国金融报曾披露，业界对个税改革的基本已经达成了共识，即从高收入人群中入手，实施增量调节，渐进式推出个人所得税改革。渐进过程主要分为短期1到2年、中期3到5年、长期5到10年3个阶段。其中短期和中期目标要求对年应税所得12万元及以上或者收入来源多元化的纳税人实施综合计征，同时计入差别扣除项目。按照现在的税制设计，年收入12万元以上的群体可以被称为高收入人群。在个税改革短期和中期目标阶段，年应税所得12万元的阶层是重点调节的人群。年所得12万元以上是指纳税人在一个纳税年度内个人所得税11个所得项目的金额，扣除基本养老保险、医疗保险费、失业保险、住房公积金等3费1金后，合计达到或超过12万元。这11个所得项目除了最常见的工资薪金所得，还包括房租、稿酬、股息、财产转让所得、生产经营所得等。如果仅从工资分布比例来看，在中国年收入12万元确实可以被称为高收入群体，但有观点认为，个税征收应当根据某一阶层的实际生活负担来定，而不是仅仅根据工资高低来定。毕竟同为高收入群体，在北上深打拼的白领看似月薪过万，但他们中的大部分人还要负担租房养家的重任，只能勉强挣扎在城市基本的生存线上，生活难言轻松。
对此有不少人感叹，收入一百年才能买得起房子的北上深年轻人怎么就成了高收入群体了呢？目前官方还没有提起12万元的标准，如何进行增量调节也没有政策出台。近年来我国经济增速平稳，但是企业用工成本不断增加，各地职工收入快速增长，而且可以预期的是，未来随着人口红利的减少，职工工资仍然会保持较高速度的增长。以北京为例，按照去年北京市职工平均工资85038元的标准，以年均增长7%的速度来计算，五年左右，北京的职工平均工资就能够都达到12万元的所谓高收入标准。但是如果算上通胀率、物价指数增长率以及人民币贬值汇率等等因素，12万元就进入所谓的高收入标准，让人很难信服。事实上，所谓高收入标准定得太低，就会扩大对中等收入群体的影响，而中等收入群体或者说中产阶层的扩大和稳定是整个社会稳定的基石。一个不可否认的现实就是，在我国由于社会发展受到地域环境和经济发展不均衡的影响，东西部经济差距、城乡差异是显而易见和客观存在的事实。根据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数据，我国居民收入的基尼系数2014年是0.469，2015年全国居民的收入基尼系数为0.462，而在20世纪80年代初，全国收入差距的基尼系数是0.3左右。基尼系数的具体含义是指，在全部居民收入中，用于进行不平均分配的那部分收入所占的比例，数值一般介于0到1之间。基尼系数越小，收入分配越平均；基尼系数越大，收入分配越不平均。国际上通常把0.4作为贫富差距的警戒线，大于这一数值容易出现社会阶层的动荡。0.47到0.49之间的基尼系数反映出目前我国收入差距仍然比较大，最突出体现的问题是城镇居民内部、城乡居民之间的收入差距仍然很大。除了收入差距扩大的同时，财产差距扩大的问题也变得越来越严重。过去10年的数据分析表明，中国的财产差距扩大速度远远要超过收入差距扩大的速度，个人财富积累速度非常快。在过去大约10年的时间内，人均财富的年均增长率达到22%，特别是房产价值的年均增长率达到了25%，而农村的财富积累速度年均增长率只有11%，相当于全国水平的一半。因此，开征个人所得税的目的不是为了收钱，而是为了调节社会财富分配，体现社会公平，在这个过程中谨防误伤中产。值得注意的是，在意见中也出现了深化收入分配制度改革，在发展中调整收入分配结构，推出差别化收入分配激励政策的要求。如果不提高高收入标准以及调整相关的税率标准，目前一线城市的一些中等收入群体可能就会成为被调节的对象，反而会进一步增加负担。尤其是伴随着一线城市房价不断高涨，普通劳动者承担的压力就会更大。希望意见的实施能够真切为中等收入群体带来实实在在的税收减负效果。个税出台的初衷啊，是调节高收入人群，缓解因为社会收入分配不公造成的矛盾。然而随着经济社会发展，个人和家庭的收入不再单纯的依赖工资薪金收入，呈现出了多元化和隐形化的特征。为何高收入者成为了市场关注的焦点呢？按照现有的征税规则，12万元以上收入群体年底要向税收机关自行报税，但是由于不同地区的差异化，在北上广深这些一线城市，许多年收入12万元的人们的生活呢，并不轻松。对于怎么界定高收入人群，今天的五观察，我们来有请时事评论员马立明先生为我们解读。你好，立明，和我们分享一下你的观点。主持人你好，有报道称，国务院新规出台，实施财产性收入开源清账行动，进一步减轻中等以下收入者的税负，同时适当加大对高收入者的税收调节力度，这是一件好事，顺应了民众的期待。但是当民众读到了年收入12万的人群成为了所谓的高收入人群时候，似乎出现了很多不同的意见。税收是社会财富的再分配，对于社会的公平正义有着重要的指引作用，也反映了政府对社会结构的塑造和调节。高收入者高税收是世界各国税收的普遍做法，在中国如此实施，应该说也是顺应民意。
但现在问题的焦点是，一部分年收入在12万到20万之间的群体否认自己是高收入者，不应该被划入高收入人群，这就是人们对于个税改革有意见的核心原因。这部分人认为，他们更准确的定义应该是中产阶级。毕竟啊，按照社会学的定义划分，中国的中产阶级的收入一般是在7万到20万之间，而且这部分人群普遍面临焦虑的状况，房价高涨，工作压力大，属于三明治阶层。他们不会认为自己属于高收入群体，而更加不愿意看到自己成为提升税收的对象。尤其是在北上广深的知识群体，很多人的收入都在这个区间之中，面对着严峻的生存压力，面对着现代都市的挑战，面对着节节攀升的房价，他们多少有些疲于奔命。深圳晚报的社论指出，年收入12万在深圳，充其量也是达到了除去各种开支外略有结余的生活水平，高收入者的称号显然是名不符实。如果在这个关头上面还要提升他们的税收，那多少会引发他们的不满。不过也有学者指出，由于中国情况非常的复杂，经济发展不平衡，各地的消费水平并不一样，如果在二三线城市，年收入12万可能确实算是高收入人群，但是如果是在北京、上海、深圳等一线城市，年收入12万恐怕只能说是凑合。毕竟啊，北四环的房租都已经是4000块钱一个单间了，一年到头能存下来的钱也寥寥无几，如果还要养孩子啊，甚至还要生二胎，那更是捉襟见肘。是否应该是在12万这条线上面一刀切也是存在争议的。有网友就直接指出啊，各省之间城市农村高收入的标准是不一样的，个税改革是否应该考虑到这一点。不过我们采用的是超额累进税率和比例税率，其中对工资薪金所得适用于3%到45%的七级超额累进税率，而且对于高收入人群实施增量调节，渐进式的推进个人所得税的改革。渐进的过程呢，也分为短期、中期、长期的三个阶段，也就是说啊，在征税过程当中，具体的数字还将看情况进一步的细化，即使同样是在所谓的高收入群体当中，也会因为实施个税计算方法也会由此而不同。民众的意见相信政策制定者也能听得见，相信这有助于进一步的明确个税改革的方向，避免在决策过程当中可能出现的误判，从这个角度而言带有很重要的参考价值。新京报的社论也指出，如果个税标准定得太低，那就会扩大对中等收入者的影响，谨防误上中场。那回到评论的开头，个税改革应该说是民心所向，大方向是没有问题的，但其中一些细节、一些标准，尤其是涉及到征税或减税的红线，将成为敏感点，会成为众人讨论的焦点。因此这一块的决策更加需要是慎之又慎。好的，时间交还给你，主持人。好的，感谢立明为我们带来的观察。再来关注一下其他方面的消息。想必呢，很多深圳的朋友和我一样，每天都会被各种各样的推销广告电话骚扰。但是我们除了把电话挂断，把这个陌生电话加入黑名单，好像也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为了彻底整治这种现象，深圳警方近日也放出了大招。根据腾讯大数据统计，仅2016年第三季度，深圳市民被骚扰就达4776万次，其中被市民标注为诈骗电话的就有1320万次。近日，在深圳 CID 的牵头组织下，深圳警方重拳出击，在全市范围内开展了第一次集中打击整治骚扰信息专项行动，成功打掉了18个违法犯罪的窝点。确实，主要这块的一个个人隐私的问题，我自己是。在裸身的上面讲的信息，我们是做错了。10月19号，李某所在的一家小额贷款公司被警方清查，在他的电脑中，民警发现了大量的数据，包含了多项非法取得的公民私人信息，有大约有4万多条信息。这些信息呢，主要包括有就是有公民的姓名，公民的电话，有一些甚至是有他们的身份信息。有一些是车主的信息，车牌号。私
私人信息的泄露正是被大伙深恶痛绝的骚扰电话的源头。而李某作为公司的主要负责人之一，当即被警方以涉嫌侵犯公民信息罪刑事拘留。除了相关负责人以外，作为骚扰电话的实际拨打者，涉事公司的业务员也都受到了相应的处罚，其中多人因涉嫌散布他人隐私被治安拘留。一天像如果是平常员工的话，大概200个左右，就正常每天会发200个资源呢，你去打，就这样的。陈某表示，他自己也经常会接到同行的骚扰电话，若是看见座机电话，还不免嘲笑两句。毕竟座机电话已经是老手段了，一般人都不会接的。如果说有需要的，他可能就会听啊，比如说正在这方面有需要的。那如果说没有需要的话，可能骂人的也有，习惯了吧？因为我觉得，不管你做哪方面的一些销售嘛，可能遇到一些挫折或者遇到一些素质比较低的，可能也正常吧。制造毒品冰毒的原料麻黄碱，由于国外地下毒品市场需求量很大，国内外存在着极大的价格差，加上现在跨境物流发展迅猛，也让一些不法分子看到了所谓的商机，想方设法的把麻黄碱通过快递物流渠道走私出境。为了逃避打击，过去呢，他们把麻黄碱藏在了马桶、电饭煲等各种普通物件当中贩运。不过呢，这些老套路已经不灵了，最近他们又创新了，只是他们机关算尽，也没有能够逃过猎人的眼睛。深圳市宝安区某国际货运代理公司最近在承运的一批寄往澳洲的物品里发现有可疑物品，立即拨打了110电话报警。他们在邮寄一批寄往澳洲的那个货物的时候，发现里面寄的都是塑料篮子，只有60多个，但是他们的运费啊，跟他们的篮子的价格不成正比。接报之后，宝安公安分局禁毒大队立即赶赴现场，缉毒犬立即对这批次的货品产生了反应，民警随即对货物进行开箱检查。开箱检验的时候就发现里面有明显的改动过的痕迹，然后我们就对那些被改造过的物品进行检验，我们发现在篮子底部那个托盘那个位置有被撬开过的痕迹，还有被胶水粘合过的痕迹。打开全部的60多个篮子，民警发现其底部空隙内全部装着可疑的黄色粉末。底部之后发现里面是被压平了的麻黄碱。经过对麻黄碱的称重，现场缴获的麻黄碱是一共是12千克。为查明案件真相，专案组人员围绕寄货人展开缜密侦查。然而，寄货人每次寄货都采用不同的身份和手机号码，所使用的身份证也是伪造的。专案组一度遇到了取证瓶颈。经过再三侦查，专案组终于锁定了嫌疑人在福建漳州龙岩一带活动，随即赶赴龙岩，将嫌疑人廖某及叶某抓获。两名嫌疑人供述是因为他做生意失败了，无力偿还债务，所以决定铤而走险，将毒品寄往澳洲来赚取外快。而在抓捕现场，民警还发现廖某等人为了逃避打击，藏毒手法还定期升级。发现了这两名嫌疑人正在运用新的承载物，就是类似于一种瓦片的那种盘子去运输毒品。目前，两名犯罪嫌疑人因贩卖毒品罪被警方刑事拘留。好的，更多热点新闻来看一组五快报。深圳证券交易所联合中国结算深圳分公司、香港联交所、香港结算于22号到23号组织进行了深港通全网测试，这是深港通第一次全网测试，两地多家券商参与了测试。据介绍，这次全网测试的主要内容包括模拟两个完整交易日的交易、三个结算日的清算以及其他多项内容。测试最多的内容还是跟股民买卖股票相关。测试人员会在系统中模拟买入和卖出港股。中国结算将给相关券商的测试账户里预先放入一定数量的港股股票以及资金。共有20家香港上市公司股票参与了此次测试。近日，重庆綦江警方成功破获了一起特大伪基站系列诈骗案，犯罪嫌疑人利用伪基站群发诈骗短信，诱骗市民点击登录钓鱼网站，盗走账号和密码。初步估计，这个诈骗团伙利用伪基站获利高达500多万元，被骗市民多达1000多人，遍布全市10多个省市地区。极端组织伊斯兰国22号在伊拉克摩苏尔放火焚烧了一座硫磺工厂，导致多达1000人因浓烟引起的呼吸道问题接受治疗。临近空军基地的美军也不得不戴上防毒面具。美军方面表示，伊拉克政府军发动猛烈攻势，以期把伊斯兰国赶出他们在伊拉克的最后一个据点摩苏尔。
伊斯兰国则顽固抵抗，焚烧硫磺工厂，阻止伊政府军的攻势。美国航天局当地时间23号说，经过一周的飞行，美国私营企业轨道科学公司的天鹅座货运飞船当天飞抵国际空间站。天鹅座飞船携带约2.4吨的物资，包括给宇航员的给养，还有一些实验设备。其中值得一提的还有飞船火焰实验，主要是研究一些材料在微重力环境下的燃烧情况。这项研究将在飞船11月18号完成送货任务脱离空间站后进入地球大气层前实施。这是天鹅座飞船第六次为空间站运送物资。据莫斯科之声广播电台23号报道，化名小丑的美国黑客当天对美国媒体声称自己似乎攻破了俄罗斯外交部网站，但并未说明造成哪些破坏。这名黑客还声称，这是为了警告俄罗斯不要试图通过网络攻击对美国内部事务施加影响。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当地时间23号证实，俄罗斯外交部的一个老网站近日遭到黑客的攻击，但外国黑客并未攻破俄外交部网站。目前俄罗斯外交部的官网一切正常。扎哈罗娃表示，此次攻击可能属于美国副总统拜登所说的对俄网络攻击行动，也可能是某个美国总统候选人的竞选团队对俄罗斯发起的挑衅行为。美国加利福尼亚州南部棕榈泉地区当地时间23号清晨发生一起恶性交通事故，一辆旅游大巴在高速公路上撞上了一辆大卡车的后部，造成至少11人死亡，30人受伤，伤者已经被送往当地的医院。因为这次事故，现场附近的高速公路被暂时封闭。俄罗斯梁赞市一住宅楼当地时间23号发生天然气爆炸，造成至少3人死亡，另有15人受伤。据了解，事件发生在当地时间23号清晨5点钟左右，爆炸造成住宅楼部分楼层坍塌。俄罗斯救援部门已经从现场救出了至少6人。据俄罗斯紧急救援部门介绍，该住宅楼受爆炸影响结构不稳，很可能发生2次坍塌，因此救援人员在清理废墟时将从顶部开始清理，以防操作不当引发进一步的坍塌。好的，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正午30分，稍事休息广告之后带您关注。安徽铜陵，液化气槽罐车不慎侧翻，轿车受牵连，一死自伤。湖北，微信红包变身赌博工具，小伙半年输6万。回来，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正午30分。几天前的早晨6点多，在安徽铜陵往合肥方向的省道上，一辆满载22吨的液化气槽罐车发生侧翻，并且带到了一辆小轿车也翻到沟里，导致一死四伤。不安全，押金卡都拿来，快点。当时现场只见一辆槽罐车侧翻在道路一旁的草丛里，小轿车则压得严重变形，轿车上还有一名乘客被困。到前面去。消防救援人员用破拆工具对小轿车的车门位置进行破拆，由于轿车的车体变形的厉害，导致救援一度陷入困境。20分钟之后，轿车的被困者被救出，不幸的是被困者已经没有了生命体征，所幸其他4人只是受了轻伤。他车子就直接就过来了，他讲他是让石头，让到我们这边车道了，车一下侧翻。侧翻，然后压到他们车上吗？就是直接打到车这边，能把这车一把带过来。带过来了。一把带过来。那你车上装的是什么呢？液化气。目前事故的具体原因正在进一步调查当中。武汉市民冯先生说，现在有人专门建立了微信群，用来发红包、猜号码来赌博。今年年初呢，他就被人拉到了这样的一个群中，仅仅2个多月，他就输了5-6万块钱。他希望大家不要再上当受骗。冯先生前2天被人拉进了一个微信群，他一进去便明白是怎么回事，因为就在年初他也被人拉进这样的微信群里，因为在群中参与以发红包为方式的赌博，让他损失惨重。群我是去年被一个朋友拉进去了，前前后后玩了2个多月吧，估计加起来有5-6万块钱，就直接把群给退了，什么东西都给删了，结果他又把我拉进群里去了，玩2天又输了2000多块钱吧，后来就下决心了。那么微信红包如何成为赌博工具的呢？等于说发5个红包让你猜尾数，打个比方说你买0，你把0买个200块钱，有人抢红包，抢之后尾数有1个0，
就代表你中奖了，就是一倍。如果尾数出了三个零，就是一赔五。等于你买200块钱，你就中了1000。冯先生介绍，微信红包的赌博方式就是参与抢红包的人每次先压一个或者多个数字，而所谓庄家随后会在群里发一个3到5元的红包，由5个人来抢，而抢得的5个红包金额的最后一位数就形成了所谓的中奖号码。最低下注是30，最高封顶2000，大概2到3分钟开奖一次。开奖之后，他以那个红包转账的方式把钱转给你，从8点钟到晚上3点钟。冯先生说，微信抢红包，按说抢到的金额都是随机的，而且每次抢包，庄家都会把发红包的整个过程拍摄视频放到群里。可他渐渐地发现，这样的利用微信红包猜号码的方式，其实很可能是一种骗局。一般中奖的几率是很少。后来我在网上查一些资料，他们说那个红包开奖可以控制，你下200不中，他下300，300不中下500，他都没有去零，等你刚好下少的时候，他零就出来了。这种通过微信发红包猜号码属于一种新型的网络赌博方式，全国已经接到了多起类似报案，目前冯先生已经报警。10月22日，高品质大健康沙普艾斯新品发布会及郎平见面会在浙江举行。在发布会上，率领中国女排夺得奥运冠军的郎平教练表示，通过公益和宣传传播白内障防治知识，让更多的老年人可以带着明亮的眼睛享受幸福晚年，是非常有意义的事情。他希望这样的公益活动可以一直的做下去，也为健康中国贡献一份力量。在现场，郎平也回应了广大球迷十分关心的一些问题。好的，我们再来一起关注一下天气。目前可以看到，深圳福田中心区是乌云密布，气象台预计受到副热带高压控制，深圳今后5天呢都是这样一个以多云为主的湿热天气，直到30号起受到冷空气影响，气温小幅下降。再来关注一下具体的气象指数。了解更多资讯，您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一深圳客户端二维码，还可以登录 CUTV 深圳台。感谢收看今天的正午30分，明天再见。